Hello，大家好，欢迎收看今天的 Awesome 第一眼，我是阿茂。今天的鞋子厉害啦！OK， 看到盒子应该能猜到是什么了吧？我先把鞋子拿出来给你们看一看，先过个瘾。OK， 这就是我们今天的主角。那我为了做这一期节目，我也去采访了当年跟陈冠希、跟 Cloud 团队一起做这双鞋的当年耐克的香港的同事，然后我还问了一些当时 Cloud Team 内的成员，来确保我所说的每个字都是准确的，或者说真实的。所以我觉得今天的节目是非常非常好看的，请务必看下去。那今天我们会聊什么呢？我们会聊到，很显然会给大家看一看这双鞋子的外观各个方面，然后我们有准备元年的版本来跟大家对比一下这个新的复刻的版本的 Kiss of Death Air Max 1有什么样的不同。最后我们会介绍关于这双鞋子你可能不知道的，或者说你以为知道，但是也许会有一些偏差或者是错误的地方。当然今天的节目主要也是聊一聊这双鞋子在15年前，对，已经15年了，那整个的它围绕它周围相关的一些非常非常幕后的故事。那我们就把鞋子放到一边，来看一看鞋盒。那这个鞋盒呢，看起来好像是一个我们非常常见的 Nike 的黑色的鞋盒，然后贴了像当年元年的这样一个古书灵感的这样的一个写标题的、写名字的这么一个贴纸。但其实并不是的，如果你仔细看这个耐克的边缘，你会发现这个鞋盒其实是单独去定制制作的，只不过它加上了这样 Nike 的一个印花而已。那如果你也不知道这个灵感来源于什么的话，我们手边有第一代的15年前的这个香港发售的特别版本的特殊的我们叫说古书的这样的一个鞋盒吧。对，所以你看，其实它的灵感就来源于这儿。当然，我们也有准备中途发售的这个 SP 版本的鞋盒，所以你看3双鞋子，3个鞋盒放在这儿，你大概就能理解为什么这个是这样的。然后为什么说它是个定制的鞋盒呢？从侧面你能看到 Cloud 的标志，这边会有 Cloud Nike 的标志，然后鞋标这边写着是 Nike Air Max 1 Cloud， 然后这边是一个有反光材质，跟上面这个 Nike 是一样的一个凝结集团4个字。以为这就完了吗？并没有。如果你把它打开的话，请看这儿哦，你会发现上面有一个图案，这个图案在鞋子上也有，并且这个图案在鞋子上这一次有做了一些更改。我先不说这个图案是什么，然后我也考证了 Nike 的人，我才确认这个图案是什么，一会儿会跟大家讲，就卖一个关子哈。打开之后呢，上面会有一个贴纸，写着凝结集团，然后会有一些人体的构造的一些部分，英文、中文对照着，总共有29项。OK， 然后里面的防尘纸，同样的鞋盒上会有的这个图案。所以虽然实话讲，这个鞋盒的质感跟以前古书的那个肯定是没法比了，但目前看下来，整个的给你的感觉是非常非常用心的，因为它加了非常非常多各种各样的细节，整个鞋盒也是定制的。然后呢，我们来看鞋子。关于鞋子，我觉得还是要从零开始给大家介绍一次的。那我们就这样来介绍，来对比着，然后来介绍整个鞋子的这样的细节，同时给大家介绍一下元年版本和这次复刻版本之间有什么区别。首先从侧面，我们同一个镜头下，大家应该能比较明显的看出来，颜色上是略微有差别的。但是呢，这双鞋子毕竟已经15年了，所以它可能已经不是当年它发售的时候的颜色了。无论怎么样，我觉得看下来，除了水晶底变成了蓝色的以外，我觉得整体看下来颜色上我是可以接受的。那这边看起来可能有点鲜艳一点，但我觉得是完全 OK 的。包括整个的这个皮面的颜色，这边会稍微更棕一点，这边要更浅一点。但我们也不知道怎么说，你很难精确的对比，你也不知道15年前这双鞋子没有被氧化的时候是什么样子。从侧面来看，你还能看到一个非常大的变化，就是后跟的变化。首先，我是非常尊重这样修改一些，就是大概复刻整个的样子，但是修改一些小的细节的这样的做法，因为我觉得复刻鞋子，你其实希望大家买到那个鞋子的感觉，对，但
其实复刻这件事情对于那些拥有比如说元年版本的人来说是一个有点小难过的事情。当然也许他们可以穿这双他们会很开心，但是他们不希望100%复刻。所以你会发现现在我觉得耐克做的比较好的一点是它的复刻的版本都会细微的调整一些，这样让你既跟元年的是可以有一个很明显的区分，然后同时你又大概是拿到了一双全新的当年你买不到的，或者是说已经没有办法穿的鞋子。 OK， 扯远了，我们来看后跟。首先它改了这个后跟的这个皮裁片的颜色，那原来呢是橙色的，很显然现在它改成了跟 Swoosh 一样的这个红色。原来的这个刺绣呢，它是这种镂空然后细线的这样的形式，但现在新的版本呢，他们把它做成了这种刺绣，但是是更加的密集。那这个时候我们就来聊一聊刚才卖的关子，这个图案到底是什么？这个图案其实是一个辫子。我考证了这件事情，这件事情的灵感来源于 MC 人，当时 Cloud Team 里的。如果说完之后，你是不是能比较明显？并且这其实也是 MC 人特别喜欢的中国元素的一部分。然后这个辫子其实就来源于他当时的发型，他就是长头发，然后他留的就是辫子。OK， 那个我们再来看看有什么样的区别呢？首先呢，当年这个鞋子上是有个鞋标的，这个也是一个很冷门的知识。那你可以看到这个上面的图案，其实我刚才没有介绍这个图案是什么。这个图案呢，看起来像一个毛笔书法，对不对？但它又有一点涂鸦的感觉。那其实这个图案也是 MC 人来参与制作的，然后它其实写的是 Air Max One， 如果你仔细看的话 Air Max One， 然后下面会有一个章，这个章很厉害，这个章也是我目前整个鞋子上设计元素上我最喜欢的一个。它其实你要竖过来看，它是香港2个字，很漂亮，然后这个整个的字变成一个印章之后融合在这里面也非常的和谐。那又扯远了。然后终于来到我要说的事情，是鞋标上你会发现写着 Air Max One NL Premium， 知道 NL 是什么意思吗？不知道。哎，我来告诉你。我查了特别多资料，你能看到什么各种各样后缀的这种文章，但没有人介绍 NL。然后我后来就尝试搜Air Max One NL， 我先说一下我是怎么找到的啊。我就尝试搜 Air Max NL， 我看看除了这双鞋以外，还有哪一些鞋是 NL 后缀的。于是乎，我发现了另外一双鞋，另外一双鞋是一个也是米色为主，后面后跟是爆裂纹。然后我当时就在找这两双鞋的共同点，他们肯定是有一些什么共同点，比如说某个系列的，或者是某一个什么特点的。然后我又找了一下，我发现他们的共同点是什么？也是我接下来要介绍的这个。如果你俯视来看这双鞋的话，这双鞋是没有内衬的。对，在今天你可能也许过去的一段时间里你有见过类似的设计，但真的不多。对，这双鞋是没有内衬的，所以 NL 的意思是 No Liner， 意思就是没有内衬的意思。很薄。对，但当然很多皮鞋也都是这样的，所以我不知道穿着的体验如何，但我觉得我持保留态度，我不知道这个地方穿着体验会怎么样，但它是当年的一个很特别的设计之一。对，它是没有内衬的。还有一个很大的区别，也是这双鞋子的一个当年的非常有亮点的地方，就是它的鞋面的这一片，其实设计了一个透明的鞋面，具体是为什么，我们一会儿来说，好吧？我们就先看它本身，它是个透明的鞋面，然后如你所见，它其实跟这边对比的话，它其实已经发黄了。但这双鞋实话讲已经是保存得很好了，我见了很多人的这双鞋子，它这个地方都已经不是透明的了，已经变成雾面的，你知道吗？对，所以它的目的很显然就是希望你可以把里面的东西透出来让我看到，同时在这个时候，在这个地方你能透过它在静态的时候看到里面的这种网格线的设计啊，然后这种就是书本里面那种写字格的这种设计，然后再加上一些他们画的一些腿啊什么的图案。当时这双鞋子其实是在穿着上有一些问题的，就是这双鞋子会起雾。那无论你的脚的状态如何，那你穿进鞋里了之后，这个鞋里的温度一定是比外面的高的，它会有这个温度差，那又会有水蒸气在里面出现，无论是汗还是真正的水蒸气，那这个鞋就会像你洗澡的时候旁边玻璃的状态，会有这种起雾的状态。那
我见过几个人光脚穿这双鞋的时候都会出现这个问题。一会儿我再解释为什么要光脚穿。那这一次的复刻版本，我们先来看它本身，它做了一个冲孔的设计，蛮明显的吧？在 Air Max One 上加入了这样像 Air Force One 上面会有的这种冲孔的设计。我不知道这个能不能解决这个问题，但很显然这个操作就是为了怎么说升级换代当年的会穿着出现的问题，也就意味着他们依然希望你光脚穿这双鞋。还有一个最大的改变就是鞋底和鞋垫。那相信大家可能在网上已经看过图了，我们还是说一下。那过去的话是一个脚的图案，中间点了涌泉穴，这个故事我们一会儿说。然后现在他们换了一个有点像以前的这种足底的这种图和现在的新版的足底图的这种进阶的感觉，现在它换成了这种彩色的分区块的，不同区块可能是代表什么你的身体的某个部位。哦，还记得这个吗？对，刚才我其实一直没有理解为什么他要把它标出来。这其实是在告诉你，就你去按脚的话，那个按脚的师傅会跟你说，哎呀，小伙子最近没睡好吧？你这睡眠不太行，或者是小伙子最近是不是胃不好？对，如果你比如说脚心不舒服是16，这上面标着数字是16，那你就会觉得 OK， 你的肾脏可能最近状态不是很好。举个例子了，对，所以它上面的每一个小的数字是指代着你身体的部分。哦，我觉得这个好，这个蛮好。我看看，27刚好是一个 cloth 的圆心，就是足跟中间的这个地方，看他们有没有什么特殊的设计。才是生殖线。哇哦！那当然，过去的那个版本就只有一个点，这个点具体是什么？我们一会儿来说，好吧。然后还有一个很大的区别，我们先把它对比完。你拿到的时候，鞋子其实会是这样的。我觉得他已经尽力了，他在尝试用一个纸加一根杆，来尽量不把这个纸塞到这个前面透明的区域里面，但它依然是这样的。所以你收到的鞋子会是这样的，如果你能买到的话。然后你会拿到一副，就是包浆或者说过蜡的这种红色的鞋带。对。我们来看看鞋垫。哦，我才发现，你把鞋盒的纸拿出去之后，鞋盒里面还有刚才我说的这个，就这个鞋底的。如果你觉得你看不清的话，它会有一个更清楚的一个图。OK， 这就是15年前和15年后鞋垫的变化。那我觉得他们怎么说？实话讲，在当年的版本，你是看不太清上面具体有什么的，然后它的字体也比较卡通，但你大概能感受他们想要传递的，并且它有这个绿色的这个暗纹的这个格子，这个还是跟古书的那个灵感还是蛮匹配的。对，然后新版的这个呢，它真的就像是一个告知你或者是传递你在一些中医的那个地方，你真的能看到墙上贴的那种东西。对，也会有一个非常非常清晰的腿，然后有一些点，然后这后面依然有这种文字格，然后上面写着凝结集团，所以这是一个凝结集团的中医指南的这种感觉。那还有一个非常大的区别，不要忽视，就是新版的复刻版的这个鞋子的鞋标是扎在鞋垫上的。对，但原版的你会发现没有，原版的鞋标在哪儿呢？它是以这种。它是没有这样某一块单独的鞋标的，它是直接印在上面的，印在这块皮子上面。还有一个小的区别是这个鞋舌。那其实原来这双鞋的材质是很丰富的，你能看到，比如说有翻毛皮，然后这个橙色的地方是牛巴革，然后这个 Swoosh 它做成有种像蛇皮的这种感觉，或者说蜥蜴的皮的纹路，然后的鞋舌的这个红色的地方也是的，然后在后跟这个地方。虽然没有内衬，它在外面做成了这种仿鸵鸟皮的这种质感。那复刻呢，其实基本上把这些都做出来，翻毛皮后面变成了皮革，然后保留了这个蛇皮的纹路在 Swoosh 这个地方，但是鞋舌的地方他们改成了常规的皮革，所以只有在 Swoosh 这个地方用了蛇皮。虽然我也不知道为什么要做这样的一个很小的很难发现的区分呢。对，然后后面的仿鸵鸟皮的这种纹理，它还是有保留的，很漂亮，这个很漂亮，这在当年我觉得也是非常少见的。OK， 我们现在正式进入今天的正题。我觉得鞋子已经看完，你大概知道自己会买到
一双什么样的鞋，然后你也知道你买到这个鞋子跟元年的有什么样的区别。那接下来这段可能要把这双元年版本的放在这儿，时间久一点。首先我想总结的一句话是，这双鞋就接下来我说的这么多话变成一句话，就是这双鞋在中国的市场上虽然已经什么价格很高啊，然后很多人想要啊，然后大家都奉之为神物啊，但我觉得它依然是被低估了的。这是我的总结，我先把总结放在前面。为什么？首先要介绍的一个背景的故事是，这双鞋子是在2005年开始进行规划的，那它的上市时间是在2006年。为什么说它被低估呢？因为它除了是一双非常非常重磅的联名产品以外，它还起到了一个非常里程碑式的作用，就是其实如果你从2006年往前看的话，耐克是从来没有跟任何除了美国或者是日本，他当时在海外唯一尝试过，在差不多04、05年的时候做过一点点跟日本什么 Atmos 当时的一些合作或者是尝试，但都没有严格意义上说我跟你联名这样子。也就是说，当时耐克的传播其实是不了解或者说也不信任除了北美以外的海外市场的。那在2005年的时候，如果我没记错，那他们才意识到了这件事情的问题，于是乎他们在香港建立了一个部门，叫做 Energy Marketing。这个部门是干嘛？一款产品无论是联名还是不联名，首先它会先要有设计，然后它要把它制造出来，然后会经过一些市场行为，最后达成销售，完成整个的这样一个循环。对，也就是从花钱到赚钱这样子。当中的市场其实有非常非常非常多的行为，或非常非常多的种类的行为，你可以进行去操作的。那比较正常的，比如说我去投一个广告，你走在大街上，你看到墙上有广告，对吧？那就是一个市场行为。你看到之后，你可能就会想买，那这个市场行为其实就达到了。那其实现在有非常非常多不同的行为。那比如说，当时我们所谓的 energy marketing 是一个什么样的市场行为呢？就是通过跟一些单位，这个单位可能是个人，可能是个品牌，来做一些特殊的合作，也就是联名，吸取了他可能一些想法，比如说 Cloud 这次做的这些东西，然后来在市场上做出一些不一样的东西。这些东西可能不是会发售非常大的数量，但是像比如说陈冠希，他可能在香港、在内地会有非常非常高的影响力，那他跟耐克的合作可能会起到一个另外额外的市场的作用，同时它又有好的产品，所以我们叫它 energy marketing。它是你看名字你就知道，能给这个产品是能给市场带来活力的，然后这个产品这个人也是能给市场带来活力，这件事情都可以让市场沸腾起来这种感觉。那在2005年，耐克才开始做它，并且耐克也是最早尝试做这些事情的公司。对，那他们在2005年做了 energy marketing， 于是乎才会有这样一个部门存在着，然后可以跟陈冠希去联络，然后才有这样的一个事情发生。那其实在这双鞋开始之前，陈冠希已经尝试跟耐克联系了很多次，在当年啊，对，其实当时陈冠希的要求也已经比较强烈，他一直在尝试去促成这件事情。那当香港有了Energy Marketing 这个部门之后呢，那很显然他们在寻找一个人去做一个 Energy Product， 做一个这种非常好的产品之后，那很显然陈冠希就成为了顺理成章的第一个来完成这件事情的人。于是乎我们看到这双鞋子就是在那个部门建立之后，然后有这样的想法，有这样的意愿，有这样的希望去尝试在除了北美市场以外的地方去做一些特殊的合作的那个时间点之后，这双鞋子发生了。但为什么说它的地位非常的重要呢？是因为这双鞋子的发售，我觉得是改变了整个我们说耐克总部或者耐克 Global。 当时这双鞋子在香港发售，甚至是在大陆也会有很多人去买到这双鞋子，然后甚至在当时我的朋友告诉我，上海有非常多这双鞋的假鞋。但无论怎么样，整个发售的排队状况，然后火爆的状况，以及当时发售之后这双鞋子又返回去给北美市场的一些冲击的一些反馈，美国人也很想买这双鞋，等等，因为各种各样的设计元素，让耐克对于整个就是陈冠希的影响力，或者说这个市场的潜力有了一个全新的认识之后，你会发现 Energy Marketing 的部门做了非常多事情。举个例子， Michael Lau 跟 Dunk SB 的合作，就是在这双鞋之后，
他们认识到这种行为是对市场可以起到非常非常好的作用之后，他们再找了另外一个，不断的在找新的人去进行新的合作，比如说 Air Force One 的合作啊，比如说 Dunk SB 的合作啊。所以我说这双鞋被低估了，是因为它除了是一双非常好的联名产品，就是本身以外，它还有这样一个背后的，我觉得是起到决定性的作用。如果这件事情不是陈冠希，如果这件事情作为第一个例子没有起到特别好的反响的话，可能后面的很多事情都不会发生，可能至今也许也会受到一些影响，蝴蝶效应嘛，对吧？所以这个我觉得是非常非常关键的。第二个，我们来聊聊 Case of Death。这个后面的故事就比较有意思了。首先，在当年，其实他们做了一件比较有意思的事情。陈冠希的 Cloud Team， 你去看他现在的产品，或者是看以前的产品，他都会在酷的同时，给你一些新的东西的同时，会有一些搞怪在里面。那其实这双鞋子也是一双在我看来比较搞怪的鞋子。我们先来看这个透明的地方。那我为什么刚才说光脚？是因为他们之所以把它做成透明的。首先，这双鞋不是第一双使用了透明材质的鞋子，当时有 Air Force 2和一双什么 Invincible Woman 的 Air Force One 有用透明材质，但在 Air Max 上这是第一次。但这个材质其实在当年依然在06年用在这双鞋子上也是很多人不知道的。那我觉得如果你叫一个人来说你第一印象里最深的透明的鞋子是什么，那可能大家大概率会说这双鞋，无论在国外还是国内。之所以用这个透明材质，是因为我求证过，是因为当时 Cloud Team 他们在香港，他们很喜欢穿拖鞋，所以他们希望把一双鞋子做成看起来穿的像拖鞋的这种效果，于是乎他们选择把这个地方做成透明的。这也是为什么他们希望你光脚穿这双鞋，因为只有光脚穿这双鞋，它才能看起来你好像在穿一双拖鞋。当然我还是建议大家穿袜子，这只是它的概念，对，我觉得你能 get 到就可以了。对，但我还是希望大家把袜子穿上，这样舒适度什么的都会好一些哈。然后，所以整双鞋子其实你看，我们现在很多人了解的是中医、健康、按摩、足底按摩等等等等，对吧？但这双鞋子就是这个点。为什么说涌泉穴？涌泉穴在武侠小说里面，涌泉穴是一个死穴，它是一击可以致命的穴。我查了医学上的资料，是不会死的。对，这只是就是怎么说，小说作者在武侠小说里面做的一个噱头吧，或者一个梗。所以 Cloud Team 当时在把这个穴位点在这儿的时候，其实是里面带了一些诙谐的成分，就是这其实是一个不好的穴位，这是一个死穴。这是为什么它叫 Kiss of Death。这里的 kiss 不是说你真的去亲它，而是说一种我觉得更有诗意的方法吧，就是 a kiss， 就是如果我攻击了一下这个，这就是 a kiss of death。对，其实描述的就是这个点，就是涌泉穴在小说里面，在武侠小说里面。那为什么会是武侠小说？也是因为当时 Cloud Team， 比如说 MC 人啊这些人，他们很喜欢武侠，包括前一阵子什么鞋来着，对吧 ？Cloud 有个鞋，陈冠希甚至自己也穿成一个武侠小说里面的那个古代的那个样子，就他们其实就是很喜欢这个东西，并且当时整个 Cloud Team 是非常喜欢按脚的，所以从今天复刻的这双鞋子来看，我觉得它有点像诠释当年的这个故事。但是呢，这里面有个故事是，你其实想一下，如果你把一个死穴放在鞋子上，这件事情大概率是不会被做出来的。怎么可能我跟你合作一双鞋子，然后你去传递一个如此消极或者说不好的概念呢？那其实当时这就是里面比较有趣的部分了。他们在提案的时候，其实是告诉怎么说美国人，这双鞋子是中医 ，it's about health， 是健康，是对身体比较好的，然后把这种中国元素融合在这双鞋子，但他们非常搞怪的、恶搞的加了这么一个东西在这，所以你看到里面的这些什么穴位啊，包括古书啊这些东西，其实都是 OK 的，但你只有知道武侠小说，你才会知道这个。所以这双鞋子在发售的时候，它从来也没有在官方有名字说它是 Kiss of Death。如果你去查资料，你会发现它叫 NL Premium， 它只是一双联名的 Premium P 级的这样的一双没有内衬的
Cloud 联名的鞋子，所以 Kiss of Death 这个名字从来都没有出现在官方的素材当中，或者是耐克从来没有称之为，耐克不可能称之为 Kiss of Death， 这是当年的事，我只是2006年的时候是不可能发生这件事的。当年通过这种形式来躲过可能被毙掉风险，然后依然把恶搞的这个东西留在这儿，我觉得在今天看来已经是一个很传奇的或者说很有趣的这么一个整个的这样一个故事。然后在复刻的这个版本你也能看到他们把当年所谓的中医健康的东西变得更加的复杂，更加的现代化，我觉得这个也是挺有意思的。然后我要聊一下这个鞋盒，这个鞋盒大家都很喜欢，也觉得都很酷，对吧？但其实我问了当时 Cloud Team 的朋友，那他说这个鞋盒是他们特地，因为他找不到任何一个工厂来做这样的鞋盒，那在当时他们就是真的想尽各种办法吧，去完成了这个鞋盒的制作。它像一个书一样，这边会有这种很古代的这种插上去的这种锁住的方式，然后打开之后会有一个镂空的塑饰，然后里面是这个印章，香港的这个，哇，这个印章我太喜欢。这个鞋盒当时是 Cloud 团队的人做样品的时候，因为他想要尝试解释给他们能找到的工厂我要做成什么样子，所以第一个他需要自己做，所以他们当时是动手去完成了整个的鞋盒的设计和第一个 sample， 然后才把它做出来。所以我觉得完成这件事情的态度是在无论在今天也好，还是在当年，我觉得都是非常厉害的。对，其实你看今天的鞋盒，刚才大家看过了，也是非常用心的。最后我们来聊一聊当年的一场活动。其实这双鞋子发售之后呢 ，Cloud Team 尝试在上海做一次活动。那现在这个画面上的海报就是这次活动海报 Society， 那它是很显然是社会嘛的意思，但它把 Society 的 Soul 改成了 SOLE 这样的，就是球鞋社会。那这个海报上也有一个中文的名字，据说是 Him 取的，叫球鞋社会展。这个海报据说当时也是 Him 来排版设计的。无论怎么样，当时他们邀请了几位圈内非常厉害的，在今天看来也是非常恐怖的厉害的大佬来到上海，然后拿着他们的收藏在上海办了 Society 这个鞋展，比如说 Stash， 然后Futura， 然后 Eddie Cruz、Jeff Stable、藤原浩、Hiroshi Fujiwara， 还有陈冠希，当然。对，就这些人，每个人拿了自己收藏也好，或者他们可能跟耐克合作的鞋子，或者是等等吧，一些非常限量的 sample 的鞋子来到了上海。然后这个展其实背后也有一个小的故事，是他们因为这些鞋子都太珍贵了，这些鞋子是他们先汇集到香港，并且这些鞋子都是这个被邀请的每一个人亲自带在行李里带过去的，因为它太贵重了，他们不敢去把它寄这种快递，其实在当时可能都没有快递吧，可能有了，但就是没有那么的完善。然后他们就是自己去带，然后再由 Cloud Team 的人从香港带在行李里，再带到上海，然后他们再办的这个展。然后据说当时为了让展的这个鞋子状态比较好，那你看这个鞋带现在就是没有那么精致的状态，那他们想要把每一个人的带来的藏品都把鞋带弄成很精致，鞋子撑好，一个比较好的状态去完整。然后他们说光穿鞋带他们就弄到了开展前的凌晨才弄完。在06年我才都几岁啊，我才15岁，我可能才上初3，所以我还在我的老家，然后不知道在干嘛，可能已经喜欢球鞋了，但没有那么的懂。所以这些东西我在网上查资料的时候也会发现，其实互联网的记忆是非常短暂的。06年的事情，你在网上已经几乎很难找到任何留存的照片素材了。对，我相信这个视频里用到的素材就是大家能看到，基本上啊，除非你个人拍的，能找到的在互联网上目前能看到 Society 当时的全部的照片了。对，这个活动上有发售一件 T， 然后有发售一本书。这本书呢，我们也拍一些照片。当然，考虑到对于这个书的尊重，我们不可能把它完全给大家看了。但这本书里面有完整的这双，为什么提到这本书？有完整的这双鞋子的不同阶段的 sample 的照片，可能有5到6双。我们会把照片贴上来，然后来给大家看一下。其实它最开始是一双
很深色的棕色的鞋子，然后慢慢变成有这种比较亮的，然后有绿色加进去。但全程好像如果没记错的话，透明材质都是最早被确认下来的，它的每一双3Pro都是透明的鞋面。这本书的排版我觉得也非常喜欢，它除了这些鞋子的过程以外，它还有比如说每个人带来的收藏具体是哪些鞋子，然后有一些简单的介绍，然后每个人的鞋子的背景都有单独设计过。你看陈冠希的那一部分的话，你会发现那个书的背景是狗仔队偷拍他的那些照片，他们就把那个书的排版背景放成了那个狗仔队偷拍的照片，然后把鞋子这样一个一个 PS 上去。对于06年这样一本书，我觉得是既漂亮，然后也很有设计感，反正就是很棒的一本书。这个书的外壳是那种像放鸡蛋的那种盒子的那种材质，然后上面也是压了一个 Air Max One 的鞋底的这种脚印的这种感觉。这里面还有一个很有意思的是，这个书里面的采访，如果你去看藤原浩那一趴，你会发现他在接受采访，他就是这样 ，yes no 就结束了，就是一个很长的问题，下面的回答是 yes， 可能别人都是一个问题1行，回答是4行，对吧？正常我们看采访不都是这样吗？然后他那个就是很长的一个问题，1-2行的问题，回答就一个字 yes。这个还挺有意思，这也蛮能代表他的风格。那 Society 当时是非常非常成功的，我觉得只要是当时已经喜欢鞋子的人，那他肯定是希望可以去这个展看一看。那在 Society 闭幕之后经过了一阵子的调整和装修之后，当时大家心目中的神店，或者是心目中最希望拜访的店，所有全中国喜欢球鞋的人最想要去的店 ACU 还在那儿同样的位置开业了。这双鞋子其实跟 ACU 并没有任何关系，反而我觉得 ACU 可能灵感是来源于这双鞋子。对，他们以中国的传统文化的元素为灵感做了这家店。当时 ACU 其实买的货都是非常超前的，我觉得是起到了一个所谓的买手店的责任。因为我听 Tom 跟我说，他说他当时买的东西，或者说他选的货，在这边卖的货都是首先是那5个艺术家，比如 Undefeated， 比如 Stash 有什么 Stash Subwear 之类的，然后他还买了比如说 Wisdom， 他把 Wisdom 在中国卖等等，他还卖相对比较低的价格去跟人家谈。所以其实他当时卖的这些牌子放到今天，即便有个店依然在卖当年那些东西，那些牌子的东西，我觉得也是非常震撼的。所以这是为什么 ACU 在大家心里有这么重磅的存在，甚至当年百度贴吧 ACU 8也是所谓大家讨论潮流的一个据点。我觉得这都是过去的历史吧。对，但我说着我就感觉这双鞋，你今天发现复刻的鞋子，当年元年的版本你也经历了发售，你懂吗？那种感觉，你小的时候看到一双鞋你很想要，你甚至活到了它复刻的那一天的感觉。对，你比如说乔丹鞋子，我没经历过，没看过，当年不是96年发售那个我都不知道，就你会觉得自己老了，你知道吗？就是你已经活到了这个岁数了，你小的时候喜欢的鞋今天都已经复刻了，这种感觉。对，还挺有意思的。OK， 我觉得差不多吧，已经很长了这期节目，那我觉得还是挺有意思的，希望大家可以喜欢这期第一眼。最后也祝大家买到这双复刻版本的 Cloud Air Max One KOD。